福建的漳州有一样东西在国外很出名，但是国内却没什么人知道。它跟水仙花、八宝薏泥被列为漳州三宝之一，它的名字叫片仔癀。明朝1555年的时候，片仔癀就已经有了，当时是宫廷秘药，普通老百姓根本就没有办法接触。但是那个时候的皇宫特别乱，有一个奸臣叫严嵩，他跟皇帝的这个妃子发生了矛盾，想把这个妃子除掉。后来听说这个妃子得了一场病，非常严重，按照我们现在的话来说就是肝病，到了晚期了。严嵩就觉得没有必要再杀他了，迟早是一个死人，所以呢就放了他一马。但是当时宫廷有个御医很厉害，他用宫廷的一种秘方把这个妃子的病给治好了，这个秘方就是后来的片仔癀。治好这个妃子之后，那么这个御医无形当中得罪了严嵩，严嵩要害他，他呢连夜就逃出了皇宫，来到哪里？福建的漳州。福建八山一水一分田，尤其是漳州也是著名的水果之乡，风景又漂亮，当地有个寺庙叫什么呢？叫蒲山岩寺，他就削发为僧，在里面做了和尚。那后来片仔癀就成宫廷秘药，转为了佛门的秘药，在寺庙里面他苦心的钻研。但是后来好景不长，漳州当地发生了瘟疫，他本来是一名医生，于是呢就想把这个药重新拿出来悬壶济世，拯救当地老百姓的生命。他把它研制成药丸，切一小片给当地的老百姓去服用，服用完之后原本得了瘟疫的那些人全部都好了，所以他顺利的解除了一场瘟疫，当地的老百姓就把它当成保命药，有什么大病小病都到寺庙里面去求药。后来圣人为了方便大家，把这款药就赠予了当地的村民，当地呢就有一种习惯，就是说家家户户都会收藏一到两颗的片仔癀，以备不时之需。随着时间的不断推移，后来片仔癀成立了一个制药厂，专门去生产片仔癀。越南战役的时候，美国人大批采购片仔癀，把它当成天然的抗生素来使用。到了1988年，上海爆发了一次甲肝事件，整个上海乃至江浙地区有30万人感染甲肝。医院采取了一个措施，如果你的甲肝非常严重，是吧，你先晕倒了，我就把你先抬到医院去，你没昏倒说明你还能坚持。所以整个上海基本上都乱了套了。那么当时在上海打工的福建老板，他说我们家乡有一款药叫片仔癀，对肝脏特别的好，于是呢就送给他的朋友吃，朋友吃了一颗，肝区发胀呕吐的症状基本上都缓解了。他就觉得很神奇，一传十十传百，当时上海人有钱啊，家里都有黑白电视机，把家里的黑白电视带上火车，坐着火车就来了漳州，挨家挨户的去敲门，说你家有没有片仔癀，你家有没有片仔癀，一台电视只能换两颗。有钱人为什么不去药店买？开玩笑，这个是国宝秘药，那怎么样能够获得？假如说你所在的单位是吧，领导比较有条件的，给你写个条子，你拿这个条子往上去逐级审批才能够获得片仔癀。除非这样的，没办法。1972年我们跟日本建交的时候，送给日本首相的见面礼就是片仔癀。所以片仔癀对于我们福建来说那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宝贝，对于全中国来说，对于中国的中药文化来说，那也是一个保障。抖音